那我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小米的相机哈，它关于这个每秒几格的部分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它并没有说做得很好，在录影这里啊，它的设定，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写说全高清嘛，但是它并没有跟你讲几格。那我们实际上去录影得到的品质就是每秒30格，也就是1080p 每秒30格。所得到的画面，那它慢动作当然可以做到1080p 每秒240格，这个部分比 HTC U11 还要好。但是如果以单纯录影来讲，我们会觉得说，它这个1080p 没有做到每秒60格，是比较可惜一点的。但是其实30格跟60格，那个是一个爽度的问题。如果你在拍摄那种高速动态啊，像是赛车那一种的，你60格就有差。但是你如果生活，录影一般来讲，每秒30格是够用，只是说爽度还是有差的啦。那这是它的相机的界面，它有这些东西可以调整。那整体上这是有达到 4K，那 1080p 它的对焦还算不错，是蛮清晰的。那我们后面来看一下这个关于录影的成像品质。